三国正史中能以一敌百的四位猛将，魏蜀吴各得一人，剩下一人在袁绍门下。这些猛将分别是谁？有的是主公帐下一号杀手锏，有的报出名号，一个咳嗽吓退关羽五千精兵。他的实力究竟有多强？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下这四位大将在战场的精彩表现。魏国能以一敌百的猛将是谁？非张辽莫属。张辽，别名张文远，雁门马邑，也就是现在山西省朔州市的人。据闻呢，他本来姓聂，是马邑之谋的发动者，西汉聂毅的后人。其家族为了避祸改姓为张，自小生活在有匈奴等少数民族的边陲之地。他精通骑射，勇武过人，并州刺史丁原召为从事，随后进京做了大将军何进的属下。何进被杀后，张辽效力董卓，董卓被杀，张辽成为吕布下属。后来凉州军反攻长安，张辽跟着吕布向东奔逃到兖州，和曹操发生多次战争，双方战事持久且惨烈，几番周折下，最后吕布向曹操投降，老大都降了，张辽自然呢也就率军归降曹操了。他被任命为中郎将，并赐爵关内侯。让他一战成名的是公元215年的合肥之战，又称逍遥津之战。孙权带领十万大军，率领吕蒙、甘宁、陈武、徐盛、宋谦、潘璋、贺齐等众多的名将一起进攻合肥。张辽仅用800人对抗东吴十万大军，逼得孙权带着手下逃到山顶。孙权的部下渐渐聚拢，把张辽包围起来。张辽奋勇向前冲开一个缺口，带领部下几十人冲出。为了救还有些身陷重围的士兵，他又折返冲入东吴十万大军，吓得孙权头皮发麻。此战之后，张辽威名震慑江东。震慑到哪种程度呢？江东地区的小孩哭闹，父母就会用张辽来了吓唬他们。还有一战值得一提，名为白狼山之战。曹操和乌丸骑兵对阵，张辽主动请缨当前锋，曹操把指挥旗交给他，张辽手持指挥旗将对方骑兵分割成若干个小块进行攻打，最后曹军获得胜利，俘虏乌丸骑兵，包括对方家属和当地民众近20多万人，把盘踞边境上百年的乌桓族一举消灭，使乌桓淡出历史舞台。张辽可谓功不可没。由此可见，张辽的战斗力有多高，不愧是曹操座下一号杀手锏。孙权座下有位猛将能以一敌百，和曹操的张辽与之比肩，报出姓名，一声咳嗽竟能吓退关羽五千精兵。那么吴国哪位猛将能以一敌百呢？这就得提一下甘宁。说起这个人呢，年少时曾当游侠，整合了一队人马，拿着弓弩在地方是为非作歹，还组成渠师抢船只财物，人称锦帆贼。长成青年的时候收敛气焰，开始虚心读书，随后呢刘表和黄祖麾下就职，不过未受到重用，后来带着部队投靠孙权，自此走上了建功立业之路。建安18年，曹操率大军攻打濡须口，也就是现在的安徽朝鲜南，据说带了40万人马，孙权率7万兵马迎战，甘宁带领3000人做前部都。孙权赏赐米酒，暗中下令让甘宁夜袭曹营，甘宁毫无畏惧之色，选出100来人一同饮酒，随后趁着夜色冒险偷袭曹营，斩获敌方10多人首级，归来时他带的人皆没有损伤。孙权高兴极了，将他比作张辽。建安20年，刘备孙权关系恶化，关羽带着30000兵马攻打益阳，这个地方是吴国的内地，关羽需渡河后才能攻打。此时的甘宁经过鲁肃同意，带1000人在上游设防。关羽听闻吴国派来的大将是甘宁，犹豫是否进攻。甘宁咳嗽一声震慑对方，
关于随即放弃渡河计划。由此可见，甘宁威名有多高。他属于不畏生死的猛将，以一敌百，名副其实。蜀国能以一敌百的猛将，是大家熟知的张飞。他靠着无畏和英勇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《三国演义》中呢，张飞的形象是嫉恶如仇、肤色黝黑的大汉，行动比较鲁莽，故而被人称为莽张飞。翻开他的人生档案，打仗掉链子仅有两次，一次是公元200年，曹操有意攻打徐州，张飞决定夜袭曹军，曹军事先设有埋伏，张飞战败。第二次是张飞饮酒把曹豹得罪了，曹豹心生怨恨和吕布勾结，导致张飞痛失城池。实际上正史中的他对他人的震慑力极强。公元208年，曹操挥师南下，刘表病死，刘琮投降。刘备得知后，带着诸葛亮、张飞、关羽等数十骑狼狈往南逃去。曹操的虎豹骑追了一日一夜，眼看就要追上刘备残军，张飞断后，他立在河边拆毁桥梁，阻断敌人阻击。朝赶来的虎豹骑说道：我是张翼德，你们可敢与我决一死战？话说出口，虎豹骑便被震慑住了，纷纷心生退缩之意，不敢上前，刘备等人才逃命成功。要知道，曹操派来追击的是顶尖骑兵，身经百战，勇猛不凡。张飞仅带着20多普通士兵对抗，虎豹骑都不敢下手，可见张飞战力值有多高。蜀国以一敌百的猛将，关羽排第二，唯有张飞敢争第一。他不仅骁勇善战，更是救蜀国于水火之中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公元218年，曹操打败张鲁，占领汉中，进而把主意打到巴西郡上，也就是现在的阆中市。这是刘备的地盘，他接到消息心急如焚，可统领的大军在荆南，一时间根本没有救援之力。曹操大军日渐逼近巴西郡，益州百姓人心惶惶。张飞临危受命，率领士兵和攻来的张合对抗。张合可不是简单的人物，他乃曹操门下得力干将。张飞带着近万士兵主动进攻，把张合引到瓦口关，随后将其打败，自此巴西郡保得平安。东汉末年，袁绍门下也有一位以一敌百的猛将，此人便是屈义。他是东汉末年的传奇人物，在《三国演义》中，他一出场便成为赵云枪下亡魂，正史却为他证明。屈义呢，常在凉州生活，精通羌人的战法，手底的士兵很善战，曾在被董卓推荐为冀州牧，也就是冀州最高指挥官的韩馥门下做事。后来他背叛韩馥和袁绍结盟，当袁绍成为冀州牧后，他归于其帐下效力。让他大放异彩的是界桥之战，袁绍和公孙瓒在界桥以南方向20里处展开对决，公孙瓒带着4万人左右，3万步军站立中间，1万骑兵平均分于两侧。袁绍这边呢，兵马很少，以步兵为主，处于劣势。按理说公孙瓒胜券在握，谁知道杀出个屈义。公孙瓒骑兵朝袁绍军队发起猛攻，屈义带着800人冲在最前方，用木盾阻挡，随后用长枪强弩反攻，公孙瓒骑兵顿时人仰马翻，片刻间就死伤惨重。公孙瓒无奈，只能是灰溜溜地退回营地。此战袁绍拿到胜利，为之后称霸北方树立了威名。屈义使用的战术战法也成为了步兵反制骑兵的典范。纵观东汉末年群雄逐鹿，魏蜀吴平分天下，多少以一敌百的猛将以身涉险才功成名就，除了他们自身的超强本领，也离不开各自对时局的把控，一颗不甘于平凡的心。他们虽埋没于历史长河里，可曾经的光荣永载史册，万古垂青。